从 Ronin S 升级到 RS3 Pro， 那个感觉就是哇哦 ，Gimbal 还可以这样玩呢。以前用 Ronin S 的时候，感觉就是你要用全身的力量来去控制它。现在这个 RS3 Pro 就非常的丝滑，那因为它太过丝滑，就其实刚开始的时候是有一点不习惯的。而且这个 RS3 Pro 现在有很多个功能，以前 Ronin S 的时候功能没有那么多，所以现在突然间多了那么多功能，反而有时候我们会不知道要怎样下手，那种感觉就好像你的装备从最普通的那一个一次过跳级去到 SSS 级的装备。RS3 Pro 可以承受的重量是 4.5 公斤，那 Ronin S 可以承受的重量则是 3.6 公斤。那 RS3 Pro 本身它的结构是非常轻盈的，而且体型上也是比 Ronin S 小很多。那 RS3 Pro 的重量是 1.3 公斤，而 Ronin S 的重量则是 1.86 公斤。不要小看这个 0.56 公斤的差别，其实它们的相差是很大的。因为当你在冒其他的东西的时候，比如好像 Focus Moto 啊、Raven Eye 之类这样的装备它其实它的重量就跟没有冒任何东西的 Ronin S 是差不多重的。那至于 RS3 Pro 在 balancing 上面会不会比较快，我是觉得还好啦，但是我是很喜欢它这一个可以转动的这个齿轮，因为你就现在你可以这样子转，你不需要 lift 那个 camera 起来，然后要慢慢一点一点的移，那有时候只是相差那么一点点而已，然后你的手就不小心抖，然后你就移太多，你就真的是哇被切。所以这个齿轮其实可以很好的帮助你精准的 adjust 到你要的那个位置。那有了这个齿轮，你的手还抖的话，我就然后就是这个 plate 也是比较方便的，因为好像你要换电池啊、换 SD 卡之类这些东西就是你拿出来换好了过后，你再 slide 进去就可以了，就不用好像以前你还要拿完整个 plate 出来，然后你要重新 balance 过整个东西。再来就是大家讲的这个 auto lock， 以前的你是这样的，而现在你是这样的。还有旁边这个 gimbal mode switch。Pan tilt follow, pan follow, FPV 也就是 pan tilt roll follow， 可以让你快速的转换。这边我想讲一下，当我们在换取 FPV mode 的时候，其实是还有2个 mode 可以给我们换的，一个是360 roll， 一个是 portrait mode。那360 roll 我就不多说啦，而我重点要说的是这个 portrait mode。一开始的时候我还以为，哎呦厉害哦，我们打横 balance 相机还可以拍 portrait mode 可是过后就是发现到，你用 portrait mode 拍就只能用这个方式拍不是我要吐槽啦，我真的没有想要吐槽，可是我就觉得它应该会很伤那个 model， 因为它整个重量都在前面嘛，所以其实我会选择宁愿把相机直接打直来 balance。除此之外 RS3 Pro 还可以用来拍 time lapse、track 和 panorama， 这个暂时我就不讲啦，因为我还没知道。我个人最爱 personal favorite 的 RS3 Pro 的其中一个 function， 可能跟大家的很不一样，就是这个可以用 Bluetooth 来连接，然后你可以从你的 gimbal 直接 roll 你的 camera， 就是说你不需要从你的 camera 去按 record button。因为我之前用 Ronin S 的时候都很 glab。这个 Raven Eye 其实在大制作团队也是蛮实用的，它主要就是让我们来 transmit 画面，它不重也很小型，所以你放在相机上面其实也是很 OK 的，就你不需要再另外去借 transmitter 了。那如果你是 solo 拍摄者的话，这个 RS3 Pro 也是一个利器耶，因为有了这个 focus mode， 你甚至可以自己一个人 manual focus， 就算没有朋友也没有关系。还有就是这个 auto tune， 每次 balance 好你的 gimbal 的时候，你就可以 auto tune 你的 gimbal， 你可以选择是 normal 或者是 super smooth。那 super smooth 是适合比较那些 fast speed 的那些动作，大多数我只是会用 normal 而已，因为我觉得 normal 就已经是足够了的。当然你也是可以自己去 custom tune 你的 gimbal 的 tilt、pan 还有 roll axis。Balance status 这个 feature 我个人也是蛮喜欢的因为它可以给你检查 double confirm 看你的 gimbal 到底有没有 balance 好。那我前面也是有讲过，就是 RS3 Pro 它非常的丝滑嘛，所以其实你是可以跟着你自己的那个手感来去调你的 gimbal follow speed 的，看你是要 high、medium 或者是 low。还有一个我觉得 RS3 Pro 最好的一点就是你不需要再组装完整个 gimbal 才能去 charge 电了，就是你只是需要 charge 那个 battery grip 就可以了，就对我们这种比较懒惰的人来讲就比较友善啦。那我们入手这个 RS3 Pro 也是有几个月的时间了，虽然是有一点点的小 bug 啦，
也有可能是太高级了，还不会用。整体来说，它还是一个非常实用的 gimbal， 无论是大型拍摄或者是小型拍摄，它绝对是 gimbal 中的王者。当然啦，价钱都摆在那边了嘛。你觉得呢？欢迎大家在留言区跟我们讲。那我们下期见。